载具竟然可以百分百飞天了？你的疑问我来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许龙。收到小伙伴的私信，说训练营的载具竟然可以百分百飞天了。话不多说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原版视频。可以发现，原版视频的玩家在撞到栅栏的那一刻，载具竟然飞天了。那么话不多说，我们也去试一下。由于原版视频的玩家是用敞篷跑车完成的，所以说我也找来了一辆敞篷跑车。那么下面跟着我一起去试一下吧。来到原版视频的这个地方，让跑车的侧面对准这个架子，可以发现在这个地方载具真的起飞了。但是一次成功并不能说明什么，我们再试一次。我去，这次竟然飞得更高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用别的载具可以飞天吗？我们试一下就知道了。那么下面是不敞篷的跑车，让我们拭目以待吧，看看能不能飞起来。看样子是不行了，我们再试一次。还是不行，看来只有敞篷的跑车才能在这里飞起来了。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游戏里试一下。好了，那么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是雪龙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，拜拜。